对了对了，现在拼好饭还有平台暗访抽检的监督机制，据说今年就巡检了10万次，而且用户和骑手都可以随时反馈。一起去拼好饭，感受一波便宜、好吃又放心的快乐吧！让管不住嘴又怕胖的小伙伴，现在正是穿短袖的季节，一起来美美的过个夏天吧。